像极了基因变异后的昆虫体。可大手大脚的袁博雅观察时，竟不小心踩死了一只，而昆虫流出来的也不是血液，竟是黑色的墨汁。与此同时，袁博雅的脚掌上也出现了一个奇怪的无字。秦明终于明白，这些昆虫可能并不是真正的生物，而是由无数个字所幻化而成。而262这个数量，不正是般若心经的文字数量吗？秦明连夜用式神通知主持，而本就无人问津的藏经阁内，主持这才意识到，被他们视为珍宝的般若心经早已经变成了空卷，所以一切的起因还是归咎于他们本身。原来书中的经文太久没有被朗诵，他们才会化形主动跑出，目的就是为吸引僧人注意。只要他们日后时常念诵般若心经，虫子便不会再次出现。万物皆有灵，秦明恰恰是懂得这些的能手，他帮助过很多人，自然也会得罪很多人。而回家的必经之路上，秦明就意外遭受到了妖怪阻截。何か来る。恨みそねみで鬼になった者よ、安倍のせいで。俺を恨む